內地以往都沒有將新型肺炎的無症狀感染者納入確診病例，但是早前出現的一些本土確診個案懷疑是源自無症狀感染者。在武漢的中央指導組說，為了回應社會關注，決定改變以前的做法。從4月1日起，我們將在每日的疫情通報中公布無症狀感染者的報告、轉歸和管理情况，突出地做好无症状感染者的监测、追踪、隔离和治疗等工作，抓紧在疫情重点地区抽取一定比例的样本，开展无症状感染者的调查和流行病学的分析，进一步地研究完善防控措施。国家卫健委通报话，截至3月30号，有1541名无症状感染者正在接受医学观察，其中境外输入的有205例，但承认还有部分无症状的患者难以被发现，目前主要是靠四种方法主动监测。一是以后密切接触者的医学观察，二是聚集性疫情的调查，三是传染源的追踪，四是呢部分有境内外新冠肺炎病例持续传播地区的旅游史或者是居住史这样的人员进行检测。他说卫健委已经要求各级各类医疗卫生机构，一旦发现无症状感染者，要在两个钟内向疾控机构进行网路直报，并且要在24个钟内完成个案调查同埋登记密切接触者的资料，最后将调查报告上传到传染病报告管理系统。对于这些患者，亦都要进行隔离同埋医学观察。原则上，集中隔离满14天，要求经两次连续、间隔24小时核酸检测阴性，可以排除解除隔离。如果核酸检测仍为阳性，要继续集中隔离医学观察。集中隔离医学观察期间，如果出现了临床症状，要及时转为确诊病例。至于有报道说有康复者出院之后出现复阳的情况，疾控中心的专家说这个情况因人而异，但至今没有发现康复者出院之后再次感染其他人的个案。国家卫健委又宣布，以武汉为主战场的全国本土疫情传播已经基本阻断，疫情防控拿到阶段性的重要成效。武汉会继续留意外来输入个案等风险。